我太难了。小伙子真牛逼呀，后车开的杠杠的呀，嘿嘿杠杠的呀，嘿嘿杠杠的呀，生活要努力呀，摩托。李哥，你下班了？下班了。外面下雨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哦。我也下班了，我也走了。我有朋友吗？走喽。有朋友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好像随便没有似的，不是吗？